是呱呱。放音乐还有音效，耶！因为我一开始以为音效还蛮轻松的，但我现在后悔了，没有啦，因因为为爱，所以爱，对，在一起的愉快。就是这样。因为不想去幕前，就是不想当演员，然后也不敢当演员，又感觉音效好像可以学一点东西。我想静候控还不错，就是喜欢音效。对 Q 点很烦，对不到 Q 点，还有找不到适合的音乐。还有被打枪。耶！我才放5秒就被说这首不要用。有趣的事情。这么讲。加油！嘿，我要讲啥呢？窗户上的尸体，1月11、1月12，唯有118要来哦。 6点半进场，7点开演。耶！